嗨，给你们看一只刚刚上新的菲尔小比熊，这只呢已经三个月大了，而且颜值也特别的高哈，眼睛又大又圆，小鼻头也很短，还不到一指宽呢。哎呀，你还吐小舌头呢，太萌了哈。看一下侧面，侧面鼻头和额头呢都是齐平的，特别的短翘，后背的毛呢也非常的密实，摸着又软又舒服，整体呢只有巴掌大，根本看不出来这已经三个月大了哈，太可爱了。再来看一下状态怎么样吧，走起来哒哒的，太好玩了。过来宝贝，是在叫我吗？这个小短腿看着也太萌了哈，胖乎乎的，累了吗你？这才跑了几步呀，一看平时就没少吃哈。人吃是福，来吧，看我逗一下你哈。来宝贝，有好吃的给我尝尝。不感兴趣吗？来来，哎呀，你看这小尾巴摇的呀，馋坏了哈。再逗我就生气了。哼，给你吃一口。你倒是给我呀。再看下体型哈，只有巴掌大，小腿呢不到两指高。好了好了，就看到这里了哈，给你找一个好家啊。呀，你看你大肚子呀，拜拜啦。